小神仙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女儿小文，这2位是大龙大虎，还有这位是大风。神仙师傅好。好，李先生，咱们人都到齐了吗？如果都到齐了，那咱们就出发吧。好，我等这一天已经很久了，麻烦小神仙了。走，我们也出发。手里还握着一壶烈酒，漫长古道悠悠，说不尽喜怒哀愁，只有那骆驼奔忙依旧。什么鬼魅传说，什么魑魅魍魉妖魔，只有那无尽自由的高歌。小神仙，就是这个地方了，咱们舟车劳顿好几天了，先休息一下吧，明天养足了精神，咱们再下去。义父，我爹的尸体就在这下面吗？是啊，这次有小神仙在这里，肯定能让他们魂归故里。小神仙，我们先休整一下吧。小神仙，好，休整一下吧。刚才看这些石柱上的字入迷了，不好意思。小神仙能认得这石柱上的西夏文？认识一些，西夏国也是我们汉族的后代建立的国家，他们的文字象形字多一些，我也是以前跟我爹学的。哎，当年义父他们只知道这里是西夏的墓，却不知道这墓主人是谁。若是能了解清楚，很有可能就不会死了。李先生，这篇碑文刻的内容是西夏国与明太子的祭文，一共写了2个内容。第一个内容是介绍深渊修罗的由来，需要3000个罪大恶极之人，将他们关在一起，不给粮食和水，让他们自相残杀，剩下最后一个人之后，必然杀气冲天，再将他活活饿死，然后经过地下墓穴的阴气滋养，便可自动化为深渊修罗。此修罗身高可达2丈，力大无穷，嗜杀成性，是守护陵墓最佳的选择。第2个内容则是这陵墓主人的身份，乃是西夏太子李宇明之墓。这李宇明啊，是李元昊与其皇后所生的嫡长子，在20岁的时候就因病去世。李元昊十分疼爱这个嫡长子，就按李宇明的遗言将他埋在这里了。好，小师傅果然见多识广，连这西夏古文都能认得，看来这次我们定然能成功了。不是来收敛尸体的吗？莫非你们是肯定要将我义父和几位结拜兄弟的尸体运送回去？但既然来了，又怎么能空手回去呢？李先生，你利用我，这得加钱。不过事先说好，我只负责帮你们解决下面的修罗，我不参与你们的其他行为。好，小神仙果然是性情中人。行，这件事办妥了，我们带出去的东西，小神仙可独占30%利润。不，咱们一行6人，按平均分配就可以了。我等修道之人，不可占尽便宜，所以意思就行了。咱们也回去了，明天一早，咱们下去看看。虎子，没想到这底下还很宽敞啊！是的，没想到这座墓下面的空气还很流通，通知一下上面吧。义父，我和大虎已经把穹顶干通了，你们顺着链条直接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我马上和大风还有小神仙救下来了，你们不要乱走，在原地等我们。小神仙，咱们这就下去吧。小文，你去拿一根安全绳过来。小神仙第一次下地宫，安全第一。不用，你们不都没有系安全绳吗？我对自己的身手还是很自信的，我先下去了。丫头，咱们也下去吧。李先生，这地宫很大，你还记得之前你们遇到修罗的位置吗？当然记得，咱们现在就过去，这里还是很危险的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且慢，我这里有几张符，大家收好，必要的时候可以抵挡一次阴煞侵袭。神仙哥哥，这个符怎么用啊？贴身收好就行，不需要施法，遇到危机关头，它自己会激发的。明白了，那就多谢了。小神仙看到前面那条甬道了吗？咱们穿过甬道，就是当年我们遇到修罗的地方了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我先过去探路，你们在这里先等我一会吧。小神仙务必当心呢。我的天啦，这地宫居然如此豪华，怕是历经1000年了，还能保存如此完好，封建社会王公贵族的生活和财富，真的是让人难以想象。喂，我的天，怎么会忽然有僵尸蹦出来？这个李纯刚不是说下面只有修罗吗？哪里来的僵尸？莫非是这个墓室的主人？一点没有准备啊！让我想想，对付僵尸要用什么方法？该死，差点被他给抓了。小神仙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解决了吗？解决个屁！赶紧跑！有僵尸，很多僵尸追过来了。走！啊，那快，咱们先走。从长计。李先生，为什么地宫下面会有一群僵尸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如果你不坦白告诉我，不好意思，这差事我就不管了。小神仙呢？我并没有瞒着你，我所知道的一切以及我身上发生的事情都是事实。那就奇了怪了。难道说有其他人也发现了这座古墓？我记得你之前说过，
早些时候也请人来过地宫帮你的结拜兄弟们收尸，你请过哪些人？我记得之前我发出悬赏令之后，业内联系我的人不少，其中有一拨人很奇怪，他们好像是湘西那边的，莫非是他们？湘西的？难道是赶尸门？这样说的话也能讲得过去，毕竟现代养尸可太难了。如果有这样一座天然的地宫，的确能事半功倍。不对，他们养这些尸体干什么？难道是贩毒？小神仙，为什么你的脸色如此难看？莫非有什么变故吗？倒不是说变故，我想到了一种很可怕的行为。湘西赶尸门向来喜欢用尸体做一些违法的勾当，我这么说你明白吗？那现在怎么办？我看你们来的时候带了很多装备啊，给我拿几个手榴弹，晚点我一个人再下去看看。上次来的人太多了，僵尸闻到了人味，所以全部赶了过来。如今我一个人下了地宫，刚好可以逐个击破。看来这些僵尸定然有人控制。哼，今天我非要看看你是何方神圣。香气沉沉透乾坤，阴阳五行开天门，五雷疾行，急急如律令。这具骸骨应该就是方大山的，当年就是这座石门之后，他发现了深渊修罗。何人坏我好事？你是什么人？这些僵尸都是你练的？小子，你竟然把我苦苦练制多年的僵尸都给毁了，你该当何罪？想不到当年受人尊重的湘西赶尸门，如今也沦落到靠尸体为非作歹。小子，你居然知道赶尸门，看来你也是同道中人。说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跟你一样啊，帮助李纯刚找回他故人的尸体。不过如今看来不用找了，应该都被你们给练成僵尸了吧？既然知道，还过来送死？哼，谁生谁死还不一定呢。臭小子，今天我要让你有来无回！哼，妖孽，看招！小子，道行不浅啊！丁老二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也是刚刚才想通的。从你们第一次下这座西夏古墓，你就开始布局了吧？只是有一点我想不通，为什么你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哈哈哈，为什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当年下墓之时，我已经是70多了，垂垂老矣，行将就木。但是在这里，我却能够重新活着。你说我是为了什么？义父，真的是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纯刚，你怎么来了？是我让他来的，指认一下是不是你。没想到我们果然猜对了。不错，小神仙上次下墓之后遇到了僵尸，并且在僵尸身上发现了你的令符，我便开始疑惑，于是我便和小神仙演了一出戏。李先生，你认识这只旗吗？我昨天在僵尸身上发现的。这是我义父的3阴旗啊，怎么会出现在僵尸身上？你义父丁老二，他不是早死了吗？莫非李先生，你义父是哪里人？具体他是哪里人，我不是很清楚。莫非小神仙怀疑是我义父被人练成了僵尸？不，昨天那具僵尸至少已经死亡300年以上了，不可能是丁老二。而且我昨天下墓的时候，发现了地宫之中有没有燃烧完的草木灰，就在我们下地宫的地方。这种香灰我认识，是西域的曼陀罗花。小神仙有什么猜测，不妨说出来。我怀疑你义父根本没死，而且就在地宫之中。至于为什么你能逃过一劫，我想可能是你义父故意做的，目的就是为了让你帮他收尸，从而引更多的人去地宫，好让他练成邪法。而你的义父就是湘西赶尸门的人。相传湘西赶尸门中有一秘术，可以让人在濒死的时候憋住最后一口气，用他人的血肉为引，施展化尸术，便可成为一只有意识的行尸，肉身也不会腐烂，最后在此地修行7749年，便可蜕变为飞尸，破开古墓，刀枪不入。这么说，我的结拜兄弟们都是被我义父害死的？不可能，他以前一直教导着我们要道义有道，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呢？我还是不相信。这没有什么不相信的。当年你说在地宫之中发现了宝藏，几个结拜兄弟们都在装运，发现了深渊修罗，可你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深渊修罗也属于尸体的一种，寻常人眼中定然是凶煞异常，但在赶尸门的眼中，那可是宝物中的宝物，所以我怀疑那具深渊修罗也在你义父的操控之下。哈哈哈，你说对了，但你也说错了，深渊修罗并不受我控制，因为我就是深渊修罗。李先生快走，我来拦住他。
小神仙快躲开！大龙大虎放！快跑！这里要塌了！小神仙，这次多谢你了，费用稍后我会打到你的卡上。好，我走了。以后若是还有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找我就是。你们带多少东西上来了？下面坍塌也太可怕了，要不是我和小文来不及搬运，还能搞更多东西出来。把东西都搬到地窖里面去吧。此处环林地阴，地势颇岩，定有大木，哈哈哈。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啊！欢迎收看沙雕小道士的作品。这部作品呢，因为剧情和篇幅的原因，我们更新的时间很长，差不多耗时了1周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其实，在这个故事里面呢，讲述了很多关于人心的内容。我觉得很多时候啊，善恶只在一念之间。所谓的对错，其实在某些时候也只是立场的问题而已。所以，希望小伙伴们看完视频记得点赞3连哦。